是黑四，然后接下来评测的是这个 DX タドルレガシガチャド，也就是ガシャド是吧？就是我们这个假面骑士 EXID 的2期 Brave 变身的这个最终形态啊，这个圣遗啊，神圣遗迹。可以看到啊，这次这个是再版的，这个封面还是非常好看的，很像这个游戏的那种卡带啊，虽然我不太了解。包括这个皮套图，可以看到这个放大的话就可以看出来，这个上面的话这些白色盔甲并不是纯白，上面也有一些大理石的纹路啊。然后直接拿出我们的本体，背后依旧不舍得给涂装。正面的话可以看到还是蛮好看的，这个可以看到现在很有那种韵味啊，和整体 EA 系的那种偏游戏啊那种潮流风格不太一样，这次显得会更加神圣一点，有点像是那种生刃系还是什么系的风格，就是那种历史的沧桑感啊，非常不错。100集应该是没有 Game Over 啊，应该就是只有这么 Start 和 Clear。当然了，这个圣遗的话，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和基础变身的这个卡带音效太像了。基本上大差不差，就是一个变调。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样的感觉。手头上现在没有玩家驱动器啊，就拿出一个我们的这个驱动器来演示一下音效好了。这个故障驱动器是吧？这个调子蛮熟的，好像是那个魔王的调子吧。突然发现一点，我们这边还有偷焦啊。6，来听一下这个基础的。好吧，这个在这个，因为这个故障驱动器的话，基本上就是触发的算是玩家驱动器卡槽2的音效，可以看到这个虽然是魔王的变调，但是这个还是要更加好听一点的。然后正常那个卡槽1的变身音效，既然我手上没有玩家驱动器，就只能用手来触发了。既然神圣遗迹也是有这个音效啊，难不成也会变成那种小胖子形态吗？这个音效确实和1阶太像了，和这个普通卡带太像了。
明明造型这么好看，音效却这么敷衍，这样的万代你爱了吗？来听一下必杀吧。好像是武器必杀吧，然后卡槽必杀的话，这就是抛开了这个故障驱动器的那个僵尸杂音之后的变身音效啊，反正这边普通的也来听一下必杀吧。音效好大。就是可能隔着视频你们感觉不到，我这边我竟然耳朵竟然耳鸣了，被这个喇叭震的。万代这个当年这个喇叭这么猛的吗？好吧，就会来对比一下这次的这个100集的圣遗卡带啊，反正这个感觉其实最主要的特点就是它这个壳子很好看，白色光效看着很神圣，以外的话其实也没什么特别需要购买的地方，特别吸引人的地方。反正要是觉得这个太贵了，其实买个基础音效也大差不差，好吧。这视频就到这里。